作为一个专业的木雕手艺人，就应该秉承敬畏自然、拥抱自然，懂得大自然给予我们的馈赠，不浪费每一块料的来之不易。就像这一块料，在很多厂里，它就可能成为柴火，而我在我这边也要用自己的手艺去成就它，让它成为有价值的东西。虽然花2-3天的时间去成就它，但看到成品之后，自己的成就感也随之而来。